面目大，小面包客长，平面话横与面的到处能客长，平面话，家下新年呀都一牛的面，家下新年呀都。野牛的面，野牛的面，买野鹅蛋，买面肠熬子转，家下买面肠，对野鹅蛋。买面肠熬煮转了。燕鹅蛋买面肠熬煮转，家下买面肠买面肠。熬煮转，熬煮转，干哈也干哈的，这就是那种的，干哈过哈，新年呀都。新它就是新野牛的面，买面肠熬煮转，干哈就是过后，过哈就是方言的两个。心他心绪就是心的意思，就是这个心，它不是方言，它弄不出来这个词，它是搞不清楚的。林呀都野牛的面，一辈子，野牛就是一辈子，永远，野牛的面就是永生。买面肠熬煮准备回家。他所以说他的不学会这个方言呢，他就没有这个感觉，他就不知道这个词。有面分散几个国家，也要托付我们有面努力向上，时不待我，祝愿有面学业有成恩，走向文明进步，永享幸福平安。海来玲珑宝海，海来不免平安。